记住用胯走路，不要用脚走路。你在走路的时候，移动这个腿的启动点，启动力量要在胯，不要在脚，要在胯，要在这里，跟用这里移动。所以走路的时候就跟刚才你们练的那个是一样的，晓得吗？只是我不发那个力，可是实际上是一样的。实际上你看，实际上我在走路是一样的，一样的，懂不懂？只是变成看起来轻松的走路，可是这边用的是一样的，晓得吗？走路时候就练要用这个走，用这个走路，这样能懂？所以你走路会正，会在一条线上面，因为它两条腿是向内卷的，前后是一条线，前后一条线，这个力量，能不懂？你就不会变成这样走，你不会变成这样走路。好，回去走路去，记得用胯跟裆走，不要用脚走。养成这个习惯。好，好，有